你来了，下边的人强烈要求会商，你会商了，你做了，你判断不出来是你的水平问题，咱们有的官员不是。这也是一个让很多人困惑的问题，为什么群众的群测点可以测出来异常的数据，但是专业的专家们却没有任何的发现？这我只能说是唐山24万冤魂的悲哀，真的。家乡的人们都测出来了。我这本书，在我的扉页上我写了，我给唐山地震监测网的人们写了。我仅代表24万的死者，我这么写的，我代表死者，我不代表活人，我仅代表唐山超过24万的死者。对昔年的唐山地震监测网的人说，你们曾经预报出唐山大地震，你们告急了，也尽力了，你们是家乡父老乡亲的骄傲，我们爱你们，并为你们祈祷。在您看来，是这个首都周边地区的社会稳定重要呢，还是可能会发生的大地震会导致的那么多人的生命的伤亡重要？在我看来，当然是人的生命高于一切。这是我的书的最后我的呼吁。你这一小节里边，生命高于一切。不管你是任何国家、任何地区、任何种族、任何政党，人的尊严、人的生命高于一切。唐山大地震临阵预报功亏一篑，一直是许多中国地震专家心中永远的痛。唐山大地震前，中国有中长期预报，有年度预报，有临阵预报，但最后却造成超过24万人罹难的严重后果，这其中的教训应该说是相当深刻的。为什么您会认为有关的领导需要为此来负责？也许他们只是一个无心上的失误，或者是忽略。我是觉得他们应当开一个会商会减轻损失。所以唐山地震，我还是讲，我们没有水平预报，在时间上预报1976年7月28号凌晨3点42分，但是我们有水平说7月底8月初这一周的时间里面，这个我们完全可以讲得出去的。我们没有水平报唐山市和唐山丰南这么一个小地方，但是我们可以报京津唐张地区，这个我们已经很明确的在讲了。我们报不准7点8的这个震级，但是我们可以报5级以上，甚至于6级以上，甚至还不排除7级地震，这个是可以讲的。看了唐山警示录，很多人会有一种印象，说唐山大地震可能并不仅仅只是一个天灾，它还有很多人祸的成分。您怎么看呢？这就是我刚才你问我也回答不清楚的问题在这，就是说切切实实要除了天灾之外还有人祸，那就是包括当时的这个在政治上的那个四人帮的一些活动也是有一定的作用，这是一方面。但更重要的就是说，我们有些就是说这个身负震情决策的人，他们没有尽职尽责。唐山大地震以超过24万鲜活生命的悲事为代价，永远地载入了史册。人类在这场大劫难中应该得到什么启示？唐山大地震的悲剧能否不再重演？然而让人意想不到的是，两位曾经对唐山地震做出准确震前预报，做了一辈子地震科学研究的中国地震专家，不约而同地认为中国地震预报水平不进反退。如果事情再一次发生在今天的中国，您认为灾难是可以避免的吗？现在不可避免，现在中国没有这种能力，就是作为中国来说没有这种能力。今天中国的地震预测预报的水平，我认为比唐山地震之前大幅度的下滑。如果继续坚持周总理生前的就地震预防为主、专群结合、土洋结合的方针，
那么地震预报还会走得很好的。现在是两条腿缺了一条腿，砖群结合、群测群防都削弱了，那就很麻烦。那从唐山大地震来看，群测群防和低应力的监测都已经被证明了，应该是有效的，怎么就得不到重视呢？但是这个不被就是地震局系统所承认。在80年代，具体哪年我记不清了，在泉州开了一次会议，就把群测群防的我们叫做山土，就土地电、土应力、土地池，全部否定了。就唐山地震之前群测的用的方法，而且做出预测的这些方法，还有海城地震之前群测预测地震的方法，在那次会议上全部给否掉了。就是今后在地震系统一律不开展这种方法的观测。地震前有些手段像土地电都给拿掉了，有些方法低应力方法也给，就是总而言之就是这样处理的。最后证明他们的逻辑，地震是不能预报的。所以唐山地震后，在中国地震业形成这样的局面，说地震不能预报的是科学家，说地震能够预报的是骗子。科研课题离地震预报远远的是聪明人，结合地震预报搞科研课题是傻瓜，已经形成这样一种不合理的局面，这是很痛心的事情。那如果您当时所从事的这种低应力的监测方法证明了是有效的，为什么在今天不被普遍的采用呢？这个可能也是由于学术之争造成的吧，这是我的猜想。如果是一个重视按照哲学上重视就是实践的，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基础。如果按照这个原则来看，那么低应力应该受到大量的支持和保护才对。但是现在却不是这样，恰恰是相反。让地震最终发生，让很多人的生命来作为这种学术之争的代价，您会觉得这是一件非常悲哀的事情吗？我觉得这是一件犯罪的事，不仅悲哀，而且是犯罪，不仅对中国人民犯罪，而且对世界人民都是犯罪的。去年12月26号的印尼的9级地震，是在唐山大地震发生28年之后发生的。如果唐山地震的预测不被否定，我想能够把唐山地震之前中国的地震预测方法、做法、体制能够向世界上推广，那么很有可能这次9级地震会得到一定的就是减灾的效果的。除此之外，地震预报，尤其是短临预报，到目前为止还是一个世界性的难题。世界各国现在基本都采取的是封闭型的地震预测预报，政府、科学家和公众三者之间没有信息沟通，他们之间出现了3堵墙。事隔